洲岛的 Trip 4呢，让南韩是左右为难，因为可能会因此失去大陆市场。那么削减通膨法案呢，又打到了南韩的电动车，所以尚志哥，这是不是让南韩总统尹锡悦很不满呢？现在竟然传出他还爆粗口。对，最近南韩的这个媒体非常在吵的两件事情，一个是美国驻南韩的部分的这个军队的韩美军的这个司令讲错话，另外一个部分，但怎么样也比不上韩国的总统尹锡悦竟然爆粗口讲脏话。从韩国的角度来说，当然是这样子，美韩现在跟美国跟韩国关系真的是很好了。那么特别是韩国尹锡悦跟美国总统拜登，在这一阵子从四月之后呢，其实已经见了非常非常多次，在南韩、在西班牙、在美国，特别最近尹锡悦因为最近到美国参加联合国的这个大会，有很多见面的机会。那么这场见面的机会事实上有两个重点，首先先来看比较正规讲粗话之前这个部分，就是那个尹锡悦跟总统拜登他刚好在一个有关于美国的这个艾滋病啊相关的一个全球基金的一个募款的活动当中见面了，那于是就特别提到了，那么希望韩美两国的紧密关系，特别是针对于削减通膨法案这件事情。那么削减通膨法案主要是有关电动车补助，对于韩国方面有很大的影响。拜登也是非常善意的直接回应，他说他非常了解韩国方面的忧虑，他会诚恳的来处理。那么话是这样子可是呢，随着拜登在讲话，那么尹锡悦也上台讲话之后，就一下台发生这种事情。结果他一下台，尹锡悦竟然当场就跟他的这个幕僚，就外交部长，他就脱口说我们现在翻译上看到讲的是很文雅，我来讲一下他的原文。他讲的原文说，如果那群臭崽子在国会没有让他通过，这是美国的议员拜登那张该死的脸要往哪摆？那么这个因为是整段话就真的是泄露出来被拍到，原因就听到，所以真的是引起很大的在韩国很大的批评，觉得你这个总统，你这个把韩国的国格跟外交礼仪摆到哪儿去就变成是一个外交。当然现在韩国的这个部分的这个他们总统的官方方面以及美国白宫方面都还没有回应，看起来应该会小大事化小了。不过当然我们来看比较重要的部分是有关于这个晶片的部分的角力，其实中国大陆也没有放弃他们的这个步伐要拉拢韩国。这个部分是在大概七月底八月初的时候呢，中国驻韩大使的部分辛海明，他特别访问了一位无党籍的韩国的议员，这是一个两人的对话，所以他不是一个怎么样很多议员的对话而且双方还泡了普洱茶，但是邀请了记者来旁边看，所以这个部分来谈的就报道就出来了。这里头其实辛海明表示说，韩国一定要加入 G4 吗？然后他说了一句话，中国一起加入 G5 怎么样？感觉有点孙子兵法的味道就稀释掉。当然这个部分是一个私下的一个对话，当然在媒体里头也不少讨论，主要是针对美国现在当然削减通膨法案当中，因为对于韩国的这个电动车的没有办法补助有很大的影响，感觉起来中国方面找到机会一定要劝说，包括在半导体啦、该电动车跟中国大陆的这个紧密状况。好，刚上志哥带我们看到是在韩国政府呢，其实面对于在台海危机呢，他们其实并没有跟美国是采一样的一个立场的。那么另外呢，可以看到韩国总统呢尹锡悦他压力非常的大，那么最主要还是来自于在韩国的经济表现，像他们的一些数据呢几乎是来到了金融海啸的这个边缘了。尤其我们看到南韩截至在去年其实他们是13年的顺差，不过呢，从去年的12月开始他们的贸易出现了反转的情况，有7个月都是呈现逆差。所以要再请教齐展，韩国现在经济状况是真的很糟吗？对，确实相对于台湾，我们是讲说我们今天保 3.5% 的成长率就不错了。那可是韩国现在面临的几个大问题，第一个通膨，那台湾的通膨大家都已经觉得叫苦连天是韩国在7月份的 CPI 年增率创到 6.3%， 是台湾的2倍以上。那8月份有回落到 5.7%， 一样台湾2倍以上。好，那第二个呢？低成长，他们的零售销售，因为大家知道嘛，这个 GDP 里面一个组成最重要的民间消费，那民间消费里面最重要的是零售销售，那呢月减就是较去上个月再减 0.3%， 已经连续，而且呢连续5个月，我们刚刚看这边从4、5、6、7、8连续5个月呈现贸易逆差，贸易逆差当然就表示什么，进出口是负的，所以这也是 GDP 的一个减项。那企业投资呢月减 3.2%， 那当然这个呢因为里面一样，这个企业资本支出在下滑，表示经济当然是完全是在第二季跟第三季完全是一个往下的阶段。那呢尤其是在股市上表现首尔指数去年6月份到了历史高点3316，到了高点不到
可是呢，到了昨天收盘的时候呢，其实呢是到2332，那呢跌幅已经接近了30%，所以表示什么？经济不好，通膨高，那股市又下跌，那当然是一个经济很差的环境。是好，不过我们说到那韩元呢，其实韩元他们现在对美元其实也来到1400，很重要的一个心理的关卡。那么接下来呢，还会再继续走贬吗？目前看起来还是会哈。那因为呢，第一个就是美元走强的趋势并还没有改变，那基本上整个亚币都在贬，所以韩元应该还会续贬。那目前已经跌到近13年新低喽，那这个韩国央行当然是有一点动作嘛，不能说你做央行都不做事，稳会是对，那他们呢？目前看也应该是没什么用啦。那两个动作，第一个就是说，哎，我随时有可能干预哦，你们不要做空我们韩元哦。那第二个呢，是在要求他们随时告诉我一下，你们有多少人在交易这些部位。那如果我觉得有异常，我要来管理。那可是呢，这些稳会措施基本上是避免信心崩溃，因为外资出走才会造成了这个汇市下跌嘛。对，那所以大家当然是稳会让大家不用太担心，不用太担心。韩元不会贬啊，你们可以继续投资我们，那稳住信场，稳住市场的信心。那所以它的象征意味大于实际的力量。那如果呢，美元进一步转强啊，就有可能挑战2008年、2009年金融海啸的时候的低点啊。那其实你可以看得到哦，近几个月，尤其是韩元贬值的速度一路在加快。对，目前呢，一美元可以换1414的韩元，它已经突破了2020年3月，就是疫情爆发的时候，韩元最弱的时候，已经突破好几个月往上走。那你要再往前看，整看到这边了，2009年3月份，就是金融海啸时候的低点，所以其实现在已经什么？如果我们假设啊，它那时候是第一段，其实已经快到了、啊，那有可能会拉回一下，第二段又出现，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确实是很多外资对于南韩的经济或者是它的汇市打了一个反对票，就是不信任。好，刚刚起展，但我们看到是在韩元的部分呢，接下来可能还有一大段的一个贬值空间可能会发生。当然，最主要的原因呢，还是来自于在美国连续的一个升息的动作导致的强美元。那么现在呢，会不会也因此让台湾很多的这个定存的股票呢，也可能会出现一个那么资金流走这样的一个疑虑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